哎，要不这样，我送你们回去。好啊。来，收拾一下。那，哎，倩倩，要不你们先回去吧，我这还有点资料没找到呢。我就是以一个过来人的身份多说了两句，希望可以帮到你。确实很有帮助，你比我之前见过的那些面试官要厉害多了。如果再多背你问几次的话，应该就能游刃有余地去应付他们了。其实我们可以常约的，练习一下英文和面试技巧。不会很麻烦你吗？不会的，我刚回国，也没有交到很多的朋友，空闲的时间很多。 谢谢你帮我的这两次，但是如果你有什么需要我帮助的地方，你就尽管跟我说，我不想欠别人。通过这几次见面，我越发欣赏你的直接了。我帮助你不光是因为我们是老乡，其实我还想把你发展成我们公司的员工。 通过你刚才对我的面试，我已经学到了很多技巧，以后应该也不会那么紧张了，所以我回去再好好练练。好，我们年底会招聘一些新人，如果你到时候还没签约的话，可以考虑一下我们。 怎么没看见杨小晨？你不是他老板吗？你不知道他去哪儿了？ 他跟你说的？我觉得你对小陈也太苛刻了。你们既然分手了，就别互相打扰了，要不然弄得也挺尴尬的。这是严小晨的意思啊？这严小晨到底去哪儿了？可能去打工了吧。哎，快到了。 你自己先回去吧。那你怎么办啊？我没事啊，走了。哎呀！我……来来来，起来，快起来！哎，慢点。 没事吧？路太滑了，脚崴了。那还能走吗？应该能吧。快试试，来。哎，算了算了，我背你吧。拿着伞，拿好，上来，一二三，走。 忽然想到小时候你也这么背过我，你还说长大之后要娶我。呵呵，哎，那都是小时候的事儿了。是啊，时间过得可真快。嗯，是啊，时间过得真快。我想，自从小学分班之后，好像见面就很少了哈。你当时来我们班只找赵玉环，可能没有太关注我吧。好了，我那时候不爱跟女孩玩。 不过现在小学、中学、大学，我们呢都是一个学校，还挺好。嗯，今天谢谢你啊。没事儿。哎，你别把我头发给压弯了，新整的发型。啊。哎呀，到了，终于到了，你慢点啊。啊。站好了。 还 OK 吗？嗯，谢谢。那我走了。嗯。我拿着。嗯。真的可以？可以。那上去吧。嗯。我先走了。在哪儿？我在回学校的路上。外面下那么大雨，你怎么回来？
一个朋友他有车，正好顺路就送我回来了。你哪个朋友？程志远，你又不认识。男的女的？男的。他就在你旁边？对啊。好，我知道了。男朋友啊？他现在是我老板。我还以为你们已经和好了，还在闹别扭啊？师傅，一会儿您到我学校门口，在学校门口停就行了，私家车不让进。好，谢谢。沈侯送倩倩回宿舍，这才是校园恋情的正确打开方式吗？我早就说了，他跟严小晨就是为了面子，现在呀，总算拿对剧本了。下去，来。哎，我不用。来，小心。谢谢。这把伞你要不先用着，反正车里还有。行，谢谢啊。哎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我怎么不能在这儿？我是这个学校学生，我凭什么不能在这儿？谢谢你送我回来啊！我跟我同学就先走了。拜拜。那个人有点面熟，你们是不是之前在食堂一起吃过饭？是。你不回我微信，就是因为他，他是不是想泡你？你管得着吗？我们都已经分手了，我愿意跟谁在一起是我的自由，你愿意跟谁在一起那也是你的自由。杨晨，你什么意思啊？喂，什么事儿？你可真行啊！你跟吴倩倩在一块儿都不告诉我是吗？太够意思了！你胡说八道什么呀？你自己看群里，群里都炸了。当初好的时候我就知道成不了，这俩人根本就配不上啊。要我说呀，是沈侯终于认清了严小晨的真面目，决定迷途知返了吧。